在汐止往北峰寺的金龙湖环湖步道，因为太久没有跑出重铺，所以路面出现龟裂状况，就怕路基受影响。十三号上午，议员周雅玲服务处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，也将请公所就龟裂的部分进行修补。这条路可以通往北峰寺，再加上环金龙湖，平时走的人不少。不过因为好几年没有重铺，只见路面出现大大小小裂缝，就怕下雨水不断的渗进地底下影响地基，所以在接获陈情之后，十三号上午议员周雅玲服务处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。上来的我们沿路上来哈，这个路面哈，这个道路也有一些坑洞。那当然也希望说能够重新呢铺设柏油，让这边能够在行的方面，然后更安全、更舒服舒适。因为这条道路二三十年都没有铺过柏油，在这段岁月里面，车辆的流量通过以后，路面现在陈列的裂痕以及凹凸不平，所以我们今天请公所来会勘，希望说把这条路重新再来铺设。长长的裂缝一个接一个，另外也有大小坑洞，因为是斜坡路面，对骑车民众来说也不安全，所以会勘也要求尽快改善。公所呢会先把路面的裂痕跟凹凸不平呢先来施作，那以后那掏空呢再来添实。因为路面龟裂，下雨不断有水渗进去，现在已经出现有点落差的情况。会勘后，公所将针对坑洞还有裂缝进行填补，保障用路人安全。记者陈慧琳，汐止采访报道。